喂，踏入标主1丈内者死。唉，感觉怎么样？刚才没发现，竟然有一股道不明的诡异之力缓缓侵染，试图改变我的身体构造，向碎的方向同化。幸好我有万血不侵的标忍体。好小子，你知道你不跟我说，想试探我是吧？记你一笔，记够3笔就给你扬了。刚想起来。这明海有什么说法？我感觉这水的气息不太一样，给我讲讲。你这么信誓旦旦的一路带我走到这儿，结果你连明海都不知道是什么，你怎么送我回去？可恶的苏静言，又在这儿诓骗我！完了，我见不到我的更娘了，我也没法实现更娘的梦想了。我这100年修得一身通天的本领，现在都派不上用场了。这家伙怎么满脑子都是更娘？别哭了，我可是镖人，我的镖路通万界，这世间只要钱到位，就没有老子到不了的地方。你有办法过去吗？你先告诉我这冥河有啥说道。这冥海啊，东不动夏不合，不能承载任何有形之物，哪怕是一根羽毛都会瞬间沉没，甚至连人的记忆它都承载不住，一旦踏入，记忆便会沉入海底。传言说，只有彻底忘却一切，舍弃肉身，仅凭一道纯粹执念才能度过。这不忘川河吗？万物触之即坠，唯有魂灵可渡，但是又不完全是。我能感觉到这水具有侵略性和污染性，会散发出能侵染同化他人的诡异力量。喂，你之前怎么过来的？啊？我不知道啊，我就记得一次外出时，被影族那个叫影兰的女叛徒给偷袭绑了。等我醒来之后，就已经到了你们这个破地方。这还真是标准的绑票。所以你到底有没有办法？当然了，我有阴阳界道技能，渡这冥海不跟玩一样。我虽然没跟多少人族打过交道，但也听说过你们人族最喜欢吹牛。可我真没见过有谁像你这么能吹的。这可是冥海，万古以来能渡过此海，我北冥之地就出了影族那群人。你怕不是想钱想疯了吧？你干嘛？知不知道什么叫礼貌？知不知道什么叫坚强？知不知道什么叫信任？太残暴了！你们人族太残暴了！什么叫残暴？我这是教你做事。我说能走就能走，天外有天，你没见过就没有。还有，我费心费力给你护镖，你连我都不信，你说该不该打？好像有点道理。兄台教诲，收益为钱，3更受教了。说谢谢。谢谢。宿主恪尽职守，言传身教，不仅让镖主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安全感，更让其在旅途中学到了人生道理，获得镖主5星好评。任务奖励标点增加10%，押镖任务护送3更前往冥界更族领地，当前任务奖励标点加330。你在此地不要走动，我规划一下镖路路线。好。紧张刺激的情形下，肯定能抽到好东西。我感觉此地就是风水宝地。完美。伤害均分，这个可以。喂，看好了，这就让你开开眼界。
只有魂魄可以渡冥海，你不是人！骂我？陈冠哥，从今往后你就是我亲哥，快带我回北冥，这地方我是一刻都不想待了。带你渡海不是不行，但这可是逆天难度，得加钱。加，必须加！可我没钱怎么办？没钱也没关系，可以打白条。好。好，跟着我，不然掉下去我不管。对不起哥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怎么突然就停了？打住，你别喊我大哥了，叫我名字就行。好的哥，没问题哥。我记得民间杂谈中提过还阳碎语，生死路上莫回头，心中常念亲人名，魂归故里来。现在的问题就是失去了指引，可问题是我在冥界那边无亲无故啊。对了，我有死丫头的那柄令箭。我怎么在你手中？你认识？不认识，我什么都没看见。看来这把剑的来头不小，幸亏当时觉得这把剑气息非同寻常，顺手从死丫头手中给薅了过来，这下就好办了。这我俩没有移动啊，也就是说，这把影兰留给洛离的剑是指路灯。想走出此地，你的条件已然满足。原来他所指的条件根本就不是实力，而是这柄剑。难不成那女人就是拾荒之地怪谈规则的主人？要不然她那么深不可测的大人物，待在那种鸟不拉屎的地方干嘛？更娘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你是来接我的吗？你发什么神经？哪里有什么更娘啊？这竟然不是幻觉，不好！死脑筋，开启！更娘，我的更娘呢？哥，我刚才怎么了？还能怎么了？想你的更娘想疯了呗！啊？可我刚才明明没有想更娘啊！行了行了，快到了。这个家伙刚才碰到的绝对不是什么简单的幻境，而是一个真实的魂儿。因为幻境只能作用于脑海，不可能通过三更的瞳孔看到。难不成那个更娘已经死了？更娘，更娘！行了，别哭了，前面有光，再走几步就到了。哥，你真的能看到光？我怎么啥也看不见？因为你眼里全是更娘。这儿的空气还挺神清气爽。哥，慢点啊！哥，咱们快走，可不能被发现我们是渡海过来的。为什么？万年以来，除了影兰那个叛徒将我们碎族鬼族人带到那个鬼地方去，就再也没有人能从冥海的另一边回来。哥，你是第一个。这家伙还真把我当成大哥了。给我干哪儿来了？这还是冥界吗？终于回来了，哥，这里是我们北冥的南疆，也是我们北冥景色最好、最富裕的地方，更是风土人情最为淳朴的地方。
南疆虽然好看，但是太小了，只能容纳我们北冥最为淳朴良善的一些圣族，比如草木精怪一类的。这南疆几千年以来从未有过争端，甚至连斗殴都不曾发生过，可以说是整个北冥最为和平的地方了。北冥之地共分为108疆域，分别对应着108个不同的种族。在地图上看，这108个疆域之地也只占整个北冥的1/10左右，其他90%地方灰蒙蒙一片，像是没解锁，只能看到大致轮廓与地名。难不成这是系统的保护机制？哎，等等我！我们这108疆域的风格是随着种族特性而变化的。就比如说，有个阴疆，那里常年被阴气笼罩，到处都是飘荡的魂魄；又比如说魔疆，那里的大地是黑色的，天空是血色的，生存着无数扭曲畸变的魔兽。而我三更所在的更疆，则是一处最为繁华的商业中心，那里万族齐聚，人美心善，尤其是我们更族，盛产美女靓男，即便是以容貌著称的影族，有时候也会自愧不足。108，之前我在这家伙身上感应了108道纹路，难不成这其中有什么关联？走走走，我带你去尝尝我们北冥的美食。这确实比拾荒之地和平多了，那边哪有人敢把牛散养？谁都不知道下一秒会不会窜出一个妖魔来。二位老乡是打外地来的吧？对对，那你们肯定还没吃早饭吧？来来来，我这儿的早饭刚做好，要是不嫌弃，就进来对付一口。多谢大娘。这大娘未免也太好客了吧？但怎么看怎么诡异呢？你们坐这儿，我再炒2个菜，马上就好。还是家乡的食物顶饱啊！这饭菜里面带着一股淡淡的力量，不是阴邪之力，吃下去后能感觉力量滋养着四肢百骸。二位客官，你们放心吃，只管吃，不够我再让我婆娘给你们做。这一家人好像都缺了某些情绪，太诡异了。吃饱了，咱们走吧。此人的身上有一股和这青牛村村民不同的鬼气，绝不是这个青牛村的人。先跟上去看看。走吧。大爷，我这回家路途遥远，还有数百里的路程，可不可以将你的牛借我骑一骑？这个几百里路是有点远，咱们青牛村一向是助人为乐，那你暂且先拿去当脚力用一用。够了，别多管闲事。城官，这个家伙在故意利用这些村民的善良。你看他身上的大包小包，搞不好是这村里的全部财物家当，这下全部被他搜刮了。老子是镖人，除了镖主，其余的不在我护送的范围之内。还有，管好你的手。此地这些南疆生灵似乎全都被剥夺了怒、恶、欲、惧4种情绪，
能有如此实力来头，绝对非同小可。不了解情况贸然插手，惹上什么麻烦，还得我给你解决。别以为我看不出来，你刚在石桌上拍的那一张，蕴含了类似于情绪种子的东西。你这是在和隐藏于幕后的存在对着干。现在还想给我捅下更大的篓子吗？走。这个南疆的生灵七情六欲被剥夺了大半，而七情六欲来自于人的三魂七魄中的七魄。这些人现在只剩四魄，只留下了最为单纯、最为原始的善良，而这样的他们，也便成了这世上最为卑微的。等等我！为服务于他人而存在，活得跟行尸走肉没什么区别了。这鬼地方可比看上去要凶险多了，赶紧离开的好。这股魔气杂杂着腐臭腥臭，真让人反胃。真是一个人族也不见了，类人的草木族也都没了魂，过得和奴隶没有区别。这破烂货还要这个价？你当我傻吗？小的是仓木商行的人，这价钱真的不能再低了。算你走运，晦气。真让人不爽，但这是冥界，要忍耐不能惹事。哥，往这儿瞧，那边就是渡厄驿站了。在这冥界有个小老弟，似乎也挺好。这些东西显然都是为了适应不同疆域的环境而打造。那巨型魂棺能死死锁住阴气，恐怕就是专门运送那些离了阴地就难以生存的阴碎贵客。哥，你看这个。这玩意儿看着像坨会走的王八，里头却摆的跟贵宾厅似的。北冥人的审美还真是独一份。去更江，多少钱一位？2000钱一位。啊，这么便宜？你丫的到底坐没坐过车？不砍砍价，居然当着老板的面说便宜。感觉那胖子和三更的气息相似，难不成也是更随？我有1兜钱还怕不够吗？哥，咱们的钱好像差了点儿。差多少？不多，就差5个。要不把我先前给你的那3枚铜鬼币先借我用用？这钱到手我还没捂热乎呢，就要原封不动的还回去。得，为了早点把这个家伙送到家，我掏。老板，你看，我们就差2枚铜鬼币，能不能行个方便？你小子刚才不是还说便宜吗？怎么一转眼连路费都凑不齐了？行了行了，上车吧。哎，好嘞。老板，我有2000个铜板，可以让我上车吗？哎，谁在说话还挺好听？可以让我上车吗？哪儿来的乞丐？乞丐！忍住，和你没关系。岂有此理！为什么同样的价钱不让那个小丫头上车？因为那是归雁族。归雁族，他们这一族从出生那一刻便带着一种执念，要找一个叫做归巢的屋檐，可都没有结果，死在了找寻途中，被路边的犬兽分尸果腹。大家都讨厌这种漂泊命，觉得他们特别晦气。姐，你妹的，原来是个狐狸精！
这腿多果然是有好处，这速度比我全力施展轻功还要快上好几倍，但坐在车里却没有任何不适感，这才叫真正的日行万里。你这尾巴若是不想要了，我可以帮你剁下来。小郎君，好粗鲁啊！你竟敢砍我的尾巴！你可知我是谁的人？在我眼里，你就是一只畜生。将王有令，凡乘坐渡车者，皆不可在车上动手伤人，违者必受万刃分尸之刑。对，就是必须受罚。你们可也有规定，坐车时不得无故骚扰他人。是这位胡穗打扰在先。谁听见了？我只看到他动刀伤人了。你们都是一伙的！不想死的就给老子好好坐下，否则别怪我这把刀不认畜生。给你们3个呼吸的时间，自己滚下车，否则就算你们劫我的镖。小子，我们可不是吓大的，今儿你伤了人就得给说法。谁？是谁干的？行了，别装了，我最后再说一遍，3个呼吸之内从我眼前消失，否则我就算你们打劫。你们为什么刺杀我？更少，没想到你消失了100年，竟然还活着，而且你活着就该好好的躲着，为什么要回来？我为什么不能回来？我的更娘呢？我的更娘是不是在你们手里？我还以为是在青牛村惹的麻烦找上来了，听这意思，这是旧相识啊。更娘，那个死女人，她早就……你哪儿冒出来的彪人？脾气竟然这么火爆，一言不合就敢当街动手拆车杀人。我知道你很厉害，可你就不能让他把话说完再杀吗？我的更娘到底怎么了？3、2、1。更娘，我的更娘怎么会？很强。你他娘的，有没有点出息？哥，快，我们赶紧回更江！我感觉更娘很可能出事了。
你他娘的，能不能有点男人的样子？不要整天把那个什么更娘挂在嘴边。我根据之前那个胖老板所说的，那个更娘8成是不在了。唉，以这家伙的状态，一旦确认那个娘已故，8成要崩溃。这趟镖还能不能成了？说说吧，那个更娘到底是谁？更娘是我更天族的族长，也是我从小指腹为婚的未婚妻。这不麻烦了吗？更族的族长都死了，那更族还能存在吗？我怎么交镖啊？我叫三更，更天部那个出了名的三无废柴，没天赋，没能力，没背景，可偏偏我跟整个更江最耀眼的女子有一纸婚约。今天阿爸教他们凝气承认，我看见你又躲出来了。反正我也凝不出来，你去跟他们一起练啊，不用天天跑来陪我。三更，你有没有想过去看看更江外面世界？外面那些鬼族的地盘，更首大人说过，碎族踏出更江就是送死。那就不做碎族。三更，以后我们成亲了，你做什么好呢？要不你当更天部的史官吧，把我做的每件大事都记下来。那我写你偷吃冻梨被长老追着打。哭什么？以后我们有的是时间。就这样，我被掳走了，再也没见到我的更娘。这不是妥妥的废柴逆袭流主角模板吗？此刻，这个家伙可是一个地地道道的天象巅峰强者，只可惜赢了力量，输了更娘。这更娘，当真不愧是一个传奇女子。不过，就你这熊样，你觉得你配得上人家姑娘？如果我是你啊，就离得远远的，免得耽误人家的大好前程。哥，你说的没错，我确实一直在连累更娘，但我不后悔。你是不是以为自己有了一身天象境巅峰的实力，就配得上人家更娘？哥，您可千万要替我保守秘密啊，否则会给更娘带来天大的危险。不对啊，这影兰似乎并没把他当人质，而是特意将他带到拾荒之地，为他寻找一场天大的造化。据我所了解，像三更这样的域外来客，当初被影兰带到拾荒之地后，便一直被分别镇压在拾荒各地，最后因为一场突如其来的风波，导致整个拾荒之地的妖魔发生暴动反对，才请出桃花仙出面干预，那影兰才迫不得已将他们收拢于大洲各地。之后因为骆文渊与周天元的谋划，又将他们统一转移到了大洲的上京城内。对了，苏金言曾经说过的，这个家伙是唯一一个自行破除了影兰所设置的规则怪谈，从而逃脱镇压之人。为什么只有他能够破除那规则怪谈，逃脱影兰的镇压？唉，先不想这些了。放心，此事你知我知。不过，既然你爱更娘，接下来你无论遇到什么，都要记住，爱就是你的底气，爱绝不允许你轻易放弃自己。好，难道你就不应该表示一下，说谢谢吗？哦，对，我怎么能这么没礼貌呢？哥，谢谢。我去，这也行？哥，您这是碰到什么喜事了？能不能也给我分享分享？我是为你即将见到你心爱的更娘而感到高兴啊！多谢哥。行了，别跟我叫哥了，叫得我都老了。是哥，不好意思，我这是叫习惯了。行了，说说刚才那些黑皮家伙怎么回事？这个我也不知，我只知道那是福穗，还是来自南域的阴水江。这些家伙擅长追踪，显然是有人请动了他们，专门来寻找我。
可当年我走的匆忙，基本上没有人知道啊。而且我本身在族里就一直默默无闻，这些家伙为什么好端端的要来刺杀我？一个没有任何威胁之人，为何值得他们大费周章的来刺杀？除非人家已经知道他带着一身本领回来了，他们不想让他回归更族，更不想让他知道更娘已死的真相。但这些前提条件是那些人知道他已经回归，可他们又是怎么知道的？难道是青牛村的那一仗？行了，歇会儿再赶路。这冥界初来乍到，走了不到3000里就碰上了各种疑难杂症，手里缺底牌啊！恭喜获得永久通神词条通幽法眼。这词条来的正是时候，这是一门目力神通，开启后能看到常人看不到的东西，不仅能看三魂七魄，还能洞察七情六欲。三魂107魄，通幽法眼能够看穿生灵的三魂七魄，三魂俱全方为完整生灵。七魄主七情六欲，七魄不全者或有残缺，或有心智蒙昧，境界同时也会锁在一个位置。原来如此，难怪青牛村的人和那草木族不会修炼，只能沦为他人的奴隶。这个家伙为什么有107魄？从拾荒之地收集来的，难不成是之前青牛村送出的？我去，这通幽法眼的消耗居然大到如此地步！就这么一会儿功夫，竟然就消耗了我将近1%的真气，这消耗不亚于我正在进行一场高强度的大战。初来乍到，不能这么浪费真气，歇一会儿，等真气恢复再带他赶路。走吧。显然这整个冥界人的三魂七魄都有问题。这小丫头脚力这么快，她这是担心我们抢她的发霉的窝头？好像是这个意思。我们俩长得很像快要饿死的土匪吗？你什么意思？我的钱已经被人抢了，我没钱了，我真的没钱了。难怪这小丫头浑身补丁，还舍得花钱坐车了。这是知道自己身上的钱根本就存不住，与其被人抢走，还不如花了痛快。结果却没想到钱没花出去，这看着还挨了一顿毒打。行了行了，我们不抢你钱。你是什么人？竟敢多管爷爷的闲事！你是哪来的野猪？还要不要脸了？这么大个欺负一个毛都没长齐的小丫头！你们还有脸说老猪我？别以为我在青木城没看见你们，不就是看到他身上有钱，所以才在这里装好人吗？我们都是一样的。这样吧，老猪我吃点亏，那钱我们3人平分，如何？大哥哥，你快走，我一会儿跟猪爷爷们解释。放心，有哥哥在，没人敢来这里撒野。这小丫头是想留下来担起所有的责任，因为像他们这样的浮萍被人用来顶罪已经顶出习惯了。这也难怪她能盯上这个小丫头。三足7道破烟，竟是完整的三魂七魄。世人都笑归雁愚傻，却不知他们才是这冥界最后的清醒者。世人看到的万族共荣繁华盛世，不过是一个巨大的骗局。除了归雁族，这冥界中所有的生灵生来就被人剥夺了一魂三魄，而那个所谓的归巢，正是保全归雁族三魂七魄完整的关键之一。反观其他生灵，早已被鬼气侵染，失去了所有淳朴本性，最终沦为那些未知存在口中的口粮。大哥哥，你还是赶紧离开这里吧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燕乐乐，大家都叫我乐乐。生而无乐，何其悲哀。不错，名字很好听。这个名字也算有点人味了，不像那个什么三更更娘，听着就不是正经人名。你这是要去哪里？是我母亲临终前所托，让我去前面的浩江与我姐姐会合，然后一路向北。走吧。哥哥，我之前的诡计是帮一个老板背了3000里路的货得到的奖赏，可惜还没花出去就被抢了，他们还打了我。他们可真不是东西。一路向北，寻找他们的归巢。可是标到地图上显示，浩江一路向北，便是那片被无尽灰色笼罩、不显示任何地名的未知地界啊！
吃吧，给你的。这种直接往味蕾上钻的感觉，怎么这么像之前被别人强迫吃的毒药？不要怕，这肉没毒，只是有些灵气，是滋养身体的。这是什么？哥哥，这是我娘教我做的一种小吃，非常可口。这种长在水里的根茎，平时都会被那些水鬼守着，谁靠近就拖谁下水。可今天不知道为什么一个都没看到，我就偷偷采了一些回来。一会儿做好了，哥哥也尝一尝。这东西里面竟然没有任何鬼气，难怪他们归雁一族能世世保全代代完整的三魂七魄。很显然，他们这一族藏着一个天大的秘密。大哥哥，你也喜欢吃，以后有机会，乐乐再做给你吃。好，一言为定。乐乐，哥哥也送你一个礼物。哥哥，这是什么呀？好沉哦。哥哥，乐乐不要，这么宝贵的东西我会弄丢的。之前三更说这鬼币太古老，果然适合一只坚守本性的归雁族。咦，怎么不见了？哥哥，我是不是把它弄丢了？没有没有，是被哥哥收起来了，速度太快，你没看清。哦。大哥哥再见。归雁族三魂七魄一直没被人亏欠，跟他们太过渺小有关，渺小到人人可欺，渺小到没有人去浪费时间关注他们，所以尽早远离，不去破坏他的习惯，更不去影响他，让他们按照他们自己的方式活下去。走吧，我们不同路，只能送到这儿了。从乐乐身上的现象来看，这100枚黑鬼币也藏着一个天大的秘密。狗日的桃花仙，被他坑了。真正的标其实是我手头上的这100枚黑鬼币吧。老子要是找不到这鬼币买家，就全送给归雁族。说说吧，你身上这一身纹路，到底是个什么东西？表面上看，我们耕族的天赋是可以更换身体上的任何部位，但真正厉害的是，我们可以更换本源之力。我这108道纹路，便是108种不同的本源之力。你给老子老实交代，你这108道纹路是不是108个破？你怎么会知道？果然被我猜中了，难怪你这家伙在碰到小丫头之后蔫儿巴巴的。你是不是看到归雁族人为了完整魂魄所付出的代价，意识到拥有完整的三魂七魄或许并不一定是什么好事，所以……陈官哥，求您不要再问了，不然我的更娘可能真的会有大麻烦。因为这涉及到传说中的天位。何为天位？所谓的天位，跟你们人族的人像是一个道理。在这里，几乎所有生灵都不具备晋升天人的资格。影兰曾告诉我，我这108门纹路关乎到天位的秘密，一旦暴露，就会给我整个更天祖招来灾难。也就是说，拥有完整的三魂七魄之人，才有晋升天人的资格。咦？